哎，各位老师好。你好，请坐。老师王冕同学，对。欢迎来参加我们的面试。请先简要的做一个自我介绍吧。啊，就是刚刚毕业，然后没有什么工作经验。知道应聘的我们这个岗位是什么吗？好像是什么产品，什么方面的，推销产品方面的是吧？推销产品。他们骗你。我们是做产品，互联网产品。对，我们是家互联网公司。这是我们老板啊，这家公司的老板。哦，这是老板啊。你跟我这唠半天，你这，老板有什么问题吗？我听他问的不太专业。如果老板上来就问说你的底层逻辑是什么，然后以什么为抓手，能给业务带来什么？请问老板为什么这样问？我根本就没有听懂什么什么那个什么来着，都是老板为什么这么问？就是有的时候就是我听说一个公司叫效果文化，有些高层领导就爱这么聊天，是吧？但是他们的员工很不喜欢他，所以就不要做这样的老板，对不对？你把他名字说出来，我不说，你说出来，我不说。你不说，以为是我呢，你说出来，我不是。首先我肯定是先去理解老板这个问这个的话的底层逻辑嘛，你看是不是这么用语？底层逻辑，然后，哎呀，怎么这么紧张？我上台都没这么紧张过，我有纸吗？你面试过吗？我从来没面试过，这是第一次面试。哎，没事，王冕同学，底层还是个很朴实的青年啊。好，回去等通知吧。再问两个吧，我感觉好像他们问了好久。回去等通知吧。再问两个呗。等，走吧，问。滚。我好像失败了，为啥？他们让我滚。你干啥了？我很认真，我很紧张。后来不挺欢笑的吗？那不是让我滚吗？那不是让我滚，我不走吗？所以这是你第一次面试？这是第一次面试，从来没有面试过。我天哪，我有点想考智商。你去试试吧，挺好的，跟刘琴老师聊一聊。说真的，说真的，如果是刘琴老师招研究生，我真得去考研。我太爱他了，考研那边压力太大了，可别去。那我过去试一试，我赶紧的，应该来得及。那我也去考一下吧。聊聊哲学。我是没工作。哎呦我的妈呀，紧张死我了。那我先来吧，你在这看看。行，那你去吧。Hello，Hello，刘老师你好，我是徐志胜。你怎么会跑到这边来了？首先来说，我对哲学就特别感兴趣嘛。如果说是您带我去进行哲学学习的话，那真的是我就太更荣幸了。所以说就想着过来体会一下面对面交谈的一个感受吧。很冒昧，实在是不好意思。唉，最基础的一个哲学不是物质决定意识嘛？所以说，我们就是在物质上进行了一个深入的研究。当随着对物质的研究越来越深入的时候，到底是怎样的一个决定关系，可能说就会有一个更明晰的轮廓吧。完了，又开始紧张了。你说这天天又没工作能力，又没有脑子的，干啥呢？他就不出来了。来吧，来吧。呦呦呦呦呦！刘星教授，王冕啊，刘星教授。你不是去求职了吗？老师，我发现我没有做好准备去工作，我根本就，我到了那边，我就完全就是太小白了，因为我们所有人里面只有我没有任何工作经验。行，别求同情，讲你的哲学的问题，哲学的问他是题。个什么东西？我想问一下，他是个什么东西？你做好准备了吗？我想去工作，我想去工作，就是
我现在做好了我充分学习的准备，因为我真的感觉我还没有做好走向社会去工作的准备。王冕，我就觉得你是因为这个就业求职失利以后，考研是一个不得已的选择。你诚实的回答这个问题是不是？我诚实的回答不是这样的，就是你别插科打诨呢。我没有，我只是笑了，我诚实的回答，我是觉得自己现在还是太单薄。因为你去求职遇到了挫折，你才觉得单薄，是吗？对，就是我本来以为啊，自己的能力已经足以走向社会，但是其实我突然发现，我好像脑子里东西还不够。我们来问一个问题啊，我们现在不能说你现成有没有，我们看你潜力，你自己就现在你知道的任何一个哲学家或者哲学的想法或者流派，谈一点自己的认识吗？去找工作吧。哎呀，我不录了，这是个到处都是坎儿。汪冕同学，我觉得我们的面试可以到此为止了。刘老师，我这趴就不用打分了，我不想自取其辱了，我就不算在那个名单里了。啊哈啊，去面试。嗨，没有成功，没有魔法的人。好，那我们单独的面试就结束了。对，怎么走这么多？那边是不是那个楼是吧？谁啊？请进。各位好啊。哎，你好啊。这个2008年北京奥运会志愿者啊。哦。优秀志愿者。优秀志愿者。各位老师好，这是我的简历啊，不收了 啊，我们已经面试结束了，我们来就聊会天呗啊，聊会天呗啊，结束了，确实结束了。但是我刚看了你们的候选人啊，你们候选人那什么杨丽、杨蒙恩，你们整这些员工干啥呢？确实是你比较适合，我们是一个互联网公司，但是你来晚了，稍微聊一聊，不然我出去很难看的，这是。走。我就这样出去。对对对。那我们进入二面吧。走走走。二面了。群面。哎，还有一个呢，只剩半。有考研去了。自己放弃了。嗯。对，尤其是有很多社交场合，其实。你干嘛去了？我去求职啊，求职那边下一阶段了。他们就走了。刘老师，这个狗他说他那边要二面了，他要跑。老子，那边我已经放弃了。无论我第几，我今年考不上，我二战也要考您的研究生。